大家好，我是兰飞。说起黄鼠狼，小名小黄，小伙伴都知道这句谚语：黄鼠狼给鸡拜年，没安好心。黄鼠狼是食肉动物，头圆，脖子长，体细长，腿短，所以能钻入老鼠洞捕捉老鼠。每只脚有5个脚趾，脚趾上有尖锐且弯曲的爪。小黄喜欢在夜间。视频前的你，如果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不够、中途疲软、阴茎短小、虚汗、阴囊潮湿、肾虚引起的腰酸背痛等男性问题，可添加中医老师微信8783400，中药秘方调理，对症下药。记住中医老师问诊微信8783400，海内外患者朋友皆可免费咨询。人闻了都难受，何况猫的嗅觉比人灵敏。但猫毕竟有锋利的利爪，弹跳力更是在小黄之上，上个房爬个墙那都是轻而易举的，即或是打不过也绝对不会吃亏。关键猫的自我治愈功能那真的是强大，要不咋说它有9条命呢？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帮忙点赞和转发。如果你看了更精彩的视频，欢迎评论分享。